地之桃的劳模堪称全情艺人的他来了，他就是薛之谦。这样的出勤率，大 boss 绝对要给他发地之全勤奖。今天他又来江苏卫视打卡什么网红节目呢？一起去看一看吧。我们就是推开荔枝台幕后神秘小黑屋的大 boss。 哇，你哦哦，你真的有好好听我歌。哇，我最新发售的一首歌曲叫哇哦。你哎，到底是谁采访谁？大 boss 内心活动是、啊、我也了解吗？为什么他们两不人不了，我就会被打神经病啊？以后再也不聊了、你自己要神经病啊。作为铁粉薛之谦脍炙人口的情歌，你是不是信手拈来？如果觉得生活太苦，听首薛之情歌暖暖心，因为你绝对没有他苦。自从的时候火车站，我就住火车站，学就在旁边下，就缩在那儿就睡了，端盘子我也端了半年，反正每个月能养活自己就好。街上的人偶尔会模仿。新歌叫做那是你，离开了北京的生活，专门写给北漂一族的。我觉得每一个在北京生活过的人一定在北京生发生过故事。其实北京是一个挽留不住人的地方，我不知道你们怎么理解这句话，他留不住你，他真的留不住你，他有很多的期许需求，除非你很平静，要不然你不会被留住。你离开了北京的生活。当然了，老薛的歌传唱度那么高，绝对不是因为歌词太苦，比你还苦，而是对于音乐的态度。制作人薛之谦无比严格，让合作人也瑟瑟发抖。就是在音乐里面必须听我的，就坚持了十几年、十二年是这样的，所以很可能我最后跟你合作到后面是翻脸的。就你说啥其实都没有用，没关系，吵呗。好，如果我把自己一首歌写到85分以下，对不起，这首歌我都不会出现了。就算是情歌，也一定有它的标准在。而薛之谦获取创作灵感的诀窍就是体验生活，他曾经化身滴滴司机载人来获取生活灵感。来来来，你就问问这两个人去不去生活。生活其实今年如果10首歌的话，我可能写个4-5首曲，词应该都是我写，词尽量多数，那会有生活，会有很多感悟。我觉得音乐来源于生活吧。工作即生活的薛之谦可以说是档期满满了。好像工作现在还是比较紧张，那其实最主要的下半年的工作是演唱会，那现在的场次还真的不确定一共有多少场，但这次一定会去国外和国内，是全球的巡演，想去巡一圈。那今年巡一圈以后明年主要是想休息，那我想今年就巡大一点。期待演唱会的同时，也别忘了咱本周五晚上10点江苏卫视的嗨唱起来。听说现场薛之谦不光和百位粉丝合唱，还频频狂炫歌技，狂宠粉，嘿嘿。不多说了，大 boss 我还要继续搜罗路透图，就等今晚正片开场，顺便准备个今年的荔枝全勤奖，咱们年底见哦。嗨唱起来，全心全意陪你唱。他伴你看世界，那你就写个他不就完了吗？为什么要写个 TA？ 那对不起，3、2、1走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薛之谦，更多资讯就在荔枝新闻，千万别错过他陪你看世界。